欢迎收看《写象说生活》。枸杞呢，我们经常用来泡水喝。当然，你知道枸杞里面加一把花椒有什么作用吗？非常的神奇哦！一起来看看是怎么做的吧。首先呢，我们准备一个杯子，然后在里面放几颗洗干净的枸杞。接着呢，放入5到10粒花椒。我们倒入温水，这里呢，记住一定要温水，温度呢不能太高。我们让它浸泡几分钟，在晚上睡觉前呢，喝上一杯枸杞花椒水，坚持1周，就对明显的感觉打呼噜的症状呢，会有明显的改善。因为呢，花椒它是味辛性温，主要治疗风寒腹痛、蛔虫病、牙痛等。花椒油呢，具有降压、抗炎、平喘、镇痛的作用。花椒水呢，对于过敏性鼻炎有一定的疗效。枸杞呢，可以养肝明目。如果打鼾是因为鼻炎或者是咽喉炎引起的，且打鼾轻微的人呢，用这个方法会有一定的效果。大家呢也赶紧动手泡一杯，坚持下来呢，就可以治疗缓解晚上打呼噜的症状了，不会影响到我们家里人的休息啦。看完视频呢，相信这个枸杞加上我们的花椒水，能够帮到大家。身边呢有打呼噜的朋友呢，一定要试试哦，觉得不错就转发分享出去。想了解更多实用有趣的生活小妙招，欢迎点赞及关注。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